有三个颜色，为什么那么多？因为很难选。好，颜色先给大家看一下，有超级喜气的红色，哎，我觉得开始有一些就是过年的橘啊，或者是姐妹橘，超适合红色。绿色的呢？我跟你讲，等一下搭黑色的裤子超级好看，它的绿色是外面买不到的绿色哦，外面买不到的绿色哦。好，然后再来就是我身上的百搭黑，所以如果你是比较保守的人，可能或许你会喜欢黑色哦。我跟大家讲一下，它是这样子的，它可以放成是140，也可以是不要拉140，自己看天气。来，它的动距非常的大，所以呢，这个是胸部比较丰满的粉丝也都可以穿，然后它也是弹性能够保暖的毛衣。再来呢，它的密度是这种比较特殊、比较织法不一样的。所以它确实能够非常的保暖。那这一件呢，我自己本人比较喜欢的是有点微拉斜肩的感觉。放心，如果你是身材比较娇小的，或者是上身比较没有肉的，它也不会一直掉下来。后背的话是做一个 V 领的一个设计。那我偷偷穿的发热衣，你可以穿着黑色的，我觉得它就是不论是露出来还是不露出来都 OK 啊。它是有一点点糖果绿的感觉，非常非常的显白，气色非常的棒。那搭配黑裤来说呢，我觉得就真的是最纤细的。那你看哦，刚刚搭裙子你不感觉，现在搭裤子有没有？它有个交叉的感觉，让你的腿都非常的纤细。条纹一般都是横条，它是斜摆的条纹，所以有没有看到妞儿还是有自带腰身？而且这件下摆它是做这种切圆弧交叉状，所以呢，即便是我穿上平底鞋，也是非常的纤细哦。